不是这家了。对，放好先，放好先。好，我先敲门啊。出来！晦气呀！干嘛呀？拖着这个人来，晦什么气啊？真的是。那不是晦气，你看，都快踏进黄土里面去了。我告诉你，什么意思啊？你们啊？今天我们行李都已经带过来了啊。如果我们讨不了那个钱，我们直接把它扔在这里，我们吃喝拉撒都在你们家。哎呀，凭什么呀？讨钱？我没欠你钱，没借过你钱吧？没接过。哎呀，我递的那些钱啊，你全部拿走了，搞得他腿断了，哎呦，还没钱医治呢。是我搞的吗？你嘴巴给我放干净一点，是他自己没用，出去工作才3天啊，一方工资还没领到，就把腿给摔断了，要他有什么用？当初真的傻了眼了，嫁成这种窝囊废。他摔断腿还不是为了你啊？你整天嫁到我们家，哼，整天家务不做，整天就知道去玩。那我嫁给他之前我都说了，他负责赚钱养家，我负责貌美如花啦。我就是遵循他的意愿来做的。哎呀，你要不要脸啊？这些只是谈恋爱的时候说的情话，这你也信？哎呀，你要不要脸啊？你来我家来大呼小叫干嘛呀？啊，那你们离婚也就算了，但是啊，你们做人也不能够那么没良心嘛啊！竟然把人家的那个赔偿款全部都卷走了啊！俗话都说了，夫妻本是同林呢，大难临头你就各自飞了啊！你这个人，你好意思吗？那可是他的救命钱啊！他这个脚摔断了，人家公司老板他赔了他那个钱，用来医治他的脚了，你倒好，骗他离婚，然后啊，把他那个赔偿款全部都卷走了。你也说的是断了，还能治吗？治了也是白治，浪费钱。还有那个钱呢，是我应得的，是我的青春损失费。哎呀，我弟啊，怎么娶了你这样的女人，这么不要脸的，还青春损失费？谁的青春不是青春呢？反正我不管，要钱没有，要命也没有，滚！没想到你是这种的人啊！什么样的老妈教出什么样的女儿啊！我看啊，你都是一个鸟样啊！哎呀，你说话，你指手画脚干嘛？你来到我们家来撒野，信不信我放狗出来养你啊？有本事你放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如果今天要不到钱了，我们啊就赖在这里不走了啊！我们啊吃喝拉撒的都在这里。哎呀，你以为我们这里是收容所啊？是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！这里不欢迎你们，那个慢走不送。哎呀，当初二牛啊，怎么会看上这种女人啊？邪图心肠，真的是啊！怎么那么狠毒的女人呢、无毒不妇女，我告诉你，人不为己，也天诛地灭。现在啊，我可是为了我的下半辈子着想啊！你看我还那么年轻貌美，我在他们家浪费我青春，浪费我时间了，这样是我大半辈子啊！就是啊，不可能，他断了脚，还有我女儿在你们家呀。那你们啊，都说了离婚也就算了，但是你也不能够把人家那个唯一的救命钱给剩走啊！你要走，我们不会拦你啊。再说啊，你不照顾他，我们自然会照顾他。但是做人不要做的那么绝，毕竟啊，你们可是同床共枕的夫妻呀、曾经是个夫妻呀。你也说是曾经了，现在离婚已经离得一干二净了。离婚是离得一干二净啊，那钱不干不净啊！你不把那个钱拿出来啊，没门！我告诉你。哎呀，真的是无赖呀！没见过你们这么无赖。这无赖还就是你呢啊！我们呢今天呢确实是没有办法，我们才讨上门来要个说法的啊！你看看他现在啊，腿都断了，生活不能自理。我老公啊又要出去工作啊，我在家里面还要看我的2个小孩，我还要照顾他。我们呢也有那个心，没有那个力呀。那你们不是一家人啊？你照顾他不是应该的吗？是应该的，但是你们也不能够把那个钱全部顺走吧？那是赔偿给他的。哎呀，你走不走？不走，我报警！我告你们骚扰！你报啊，看看谁有理，有本事你报警啊！报警好，到时候他们一船人都知道啊，你是个什么鸟样的人，以后啊，你想再嫁你都嫁不到了，我告诉你啊！是啊，你爱报警不就报警？本来我们还不想撕了那么厚脸皮，你非得报警，那你就去报。到时候你报了警啊，村的人都知道你这个小芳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！以后还想结婚呢？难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如果今天要不到钱了，我们就在这里闹，天天闹。对，
对，还要让你去坐牢。我告诉你，以后再也嫁不出去。哎呀，我服了你们了，给钱给你们好了吗？哎呀，真的是，哎，嘿嘿嘿，好心你也好好的管教你的女儿呀，真的是啊。我女儿有什么错啊？一点错都没有。啊，我们有错啊，我们老实人就有错了啊。本来就是你们错了，还找上门。果然是什么样的人教出什么样的女儿，上梁不正下梁歪你。说我就可以，不能说我吗？不信我跟你拼命！我告诉你，哎呀，不给你！真的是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些钱呐、本来就是他的啊，真的是你这个晦气呀狠毒的女人啊，没劲。哎呀，你王八蛋啊！你是不是要打？滚来！哎呦，不要让我们看到你了！不想看到。哎呀，没见过那么无赖的女人了、真的是这一次啊，真的是长见识了。算了，这种人啊，离婚了也好。哎呀，放心吧，以后啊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照顾她，说不定啊，这个脚还能治好了。对。走。哎呀。